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K， 自由达。我们今天要做的是之前做过的这个 Loewe 的盘，双双粉的冬装，跟像现在这边这样子的妆。然后啊，虽然冬装也可以画的，就是浓一点、重一点，那我们还是想说啊，想要表现这个，因为这一盘毕竟它是在讲说以白色为基调嘛，它的名字就是叫双双粉，所以我想说也想要表现出那种比较白雪一般的冬季的感觉，就避开这些比较鲜艳的颜色，然后用这些感觉色彩比较暗淡的颜色这样。这个妆的这个重点就是这个淡金色，看起来其实给我的感觉很像是积雪的山峰啊，照射到阳光后产生的那个阳光折射的感觉。虽然天气还是很冷，就是看起来很耀眼，然后有一点点心里会觉得还不错，温暖的感觉。这样重点就摆在一些眼皮上面的金黄色的上色，然后只用一些些的暗色在收敛画一些眼线的感觉。我们一开始呢，要先用最浅的这个冷薄色。来上在整个上眼窝，基本上范围打大一点也可以，因为它还蛮浅的，所以其实不会看起来很脏，只会觉得就是好像整体的色调是比较沉稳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想要用这个最浅的淡金天光色，它是这次眼妆的主角，上在像眼头，像有点类似开眼头那样子，上个大。然后延伸到前半部的眼窝，可以用睁眼的时候去确认那个界限，要靠近眼头的地方叠得越薄，然后后面可稍微变成半透明的感觉。然后那个偏冷淡的红的阴影色，在眼尾做出立体感。最后再用这个深色画出一个偏长的眼线，因为我们在用刚刚那个淡金色来做卧蚕，那一样可以用粉饼稍微整理一下。最后呢，再混合深色跟这个浅一点的阴影色，两个混合以后，在背上整理一下余粉，画下眼线，画2/2就好。然后呢，发现了这个最深色，可是它饱和度不是这么高，但它有个很不错的用处，像它来画眉毛很漂亮，所以我们就用它来画眉毛。不会太深，然后看起来很柔和的感觉，也不会看起来过度偏红啊、偏黄啊这样。开始是要用底膏或者是什么比较轻薄的款式，先刷很薄的一层，就基本上只是想要稍微定型一下睫毛而已，然后赶快整理出睫毛的形状，这样子睫毛就不会通通粘在一起。浓密型的睫毛膏增加存在感，然后像这样子的妆啊，就很适合搭配一些确实很具有冬季感觉的毛衣啊，然后整体就很干净，搭配白毛衣就特别有白雪的 feel 啊，这样。然后这样子的妆其实适合的造型还有一些不一样的感觉啊，像如果搭配这种浅浅冷冷的粉红色的话，当做唇彩的话，整体看起来就会比较年轻，然后有一点点日本的 Gelu 那种辣妹的感觉。但是因为眼妆我们没有用到像真正的辣妹那样子，上下都贴假睫毛啊，然后腮红画得很酷的啊，所以其实整体看起来不会那么夸张，还是稍微偏气质一点点的形象。那如果不太敢尝试红唇的人，可以试试看这样的冷红色。那尤达说他比较喜欢搭配红色的感觉，搭配稍微就是水润感、透亮感的红唇的话，整体看起来就还是有白雪这样晶莹的感觉。其实搭配雾面感的红唇，妆感也不会难看。
可是稍微整体感就有一点点太过成熟了，那应该也不是我们特别喜欢的妆感，而且看起来就比较没有那么适合白雪的气氛这个样子。那如果你想要搭冷粉色的话，其实还是可以搭配一些腮红的话，就只是不要上得太重的话，看起来就不会太夸张。也是选择一样是冷粉色的腮红啊，这个是 Holika， 然后再搭配一些浅紫色的打亮，刷在这种地方啊，这种地方可以赶快加一点也没关系。冬天的时候其实还蛮适合有看到一些亮片的妆效的，夏天那些亮片看起来会觉得啊好黏腻哦，但是冬天看起来就会觉得很可爱，挺像雪花一样。那虽然我们今天的眼妆只有用到这排眼影，但其实你用一些亮片眼影啊，点缀在眼下的地方，在这个妆效的感觉搭配起来也是会很好看这样子。所以如果喜欢再夸张一点的效果的人，是可以使用一些其他亮片眼影。然后今天一样的，也是根据我们这今天的妆跟今天的衣服，然后我们也涂了指甲油，然后是用这两瓶，这一瓶是 Essence 的，然后是某一年的圣诞节出的限定，然后是有一些金色的亮片在里面。那金色其实也是比较偏冷一点的妆，金色也有分暖黄跟冷黄两个，暖黄会稍微带一点点橘，然后看起来整体比较喜气，冷色调看起来会偏一点绿色，偏一点蓝色的样子，那其实是比较接近今天的眼影色彩的。另外一瓶是 Juzo 的，我忘记了，因为这瓶是别人送的礼物，但反正就是一种珍珠白色，看起来很有气质，因为他今天是气质姐姐。对，我今天是气质姐姐，本来还会这样觉得，可是就是涂上红色唇彩之后，然后突然就发现这个发型，然后配上这个颜色的唇彩，然后看这样子露出一边的耳环的感觉，又很有姐姐的感觉。冬天看起来就是要有气质啊。夏天在当一个认真的辣妹，我本来设计的妆感就是有气质的妆感的。就是一开始，KK 跟我讲他要帮我画这个妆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他的概念是就是积雪的山脉，然后我第一个想到想说，积雪的山脉是矿泉水上面的那个 logo 吧？对。所以我们就有想过要不要买一瓶矿泉水，一边喝一边化妆这样子。反正尤达看起来还是很日系的吧？所以这是富士山。对，我因为一般矿泉水上面那个 logo 可能就会是什么阿尔卑斯山啊，可能因为这是日系的妆感，所以是日系的妆感，日系的脸，对，日系的脸，所以我们就说这是富士山这样。富士山有的，富士山姐姐，好，那拜拜。